有看到吗？有。等一下哦，诶，好像有看到了。对，我先开 public 先。OK， 又是我了。为什么又是我出现？因为太多好消息，所以好消息一定要怎样？好消息一定要报告全世界，告诉所有的人，对不对 ？OK， 所以before 我访问Rosemary 先，我先自我介绍，我就是 Yuki He， 你们今天晚上的这个主播，所以欢迎你们来到 Yuki He 的直播间哈。OK， 晚上你们还没有睡觉对不对？因为每次如果晚上 live 的时候还是有人进来的哦。Sharon 就是有夜猫子，我跟你讲哈。OK， 所以我是 Yuki， 然后请我身边这个如果你们之前有注意到我有 post 一个东西，就是他知道很多国家的语言等一下由他自己来讲。OK， Rosemary 你自我介绍一下。Hello， 大家好，我是 Rosemary， 来自沙巴的丹南小镇，你们好。好，希望你们这个时间能够来听我分享。是 Rosemary 她本身她会有很多个国家的语言，是包括哪里日语Rosemary 自己讲。OK， 其实日语呢，其实是我在大学的时候我是修读，不是修读了，这个是我的 minor。所以日语是我的 minor， 所以我就接触到。然后在 college 的时候呢，因为这个也是我的兴趣之一，所以我就去就是 join 那些Japanese language club， 所以就接触到的。所以过后又有泰语然后什么印尼文印尼语那个印尼文还是印尼语然后还有什么英文国语反正这些都没有问题。然后还有土语，土语就是它本身的自己的那个种族的语言对。然后甚至华语全部其实都会写，对不对？只有一个不会写，就是泰语就是泰语那个正在学会听，就是我们学3个语言已经头大了。就是兴趣啦，就是语言就是我的兴趣。是真的，这是可能是有语言的天分天才来的才会学的这么容易这么快，不然我们的话应该会头发落很多了。OK， 我们进入正题OK， 刚才就讲了 Rosemary 她有很多语言嘛，但是她是怎么样认识到我们家很出名的这个修罗多？OK， 其实呢，我第一次接触到修罗多就是通过我的朋友，也是现在我的上线冰冰因为我之前都是在他的 Facebook 看到他所 post 的那些见证，还有一些很像介绍修罗多的，我就好奇了，我就讲这是什么来的？就有一天他就刚好来我的家我就问他那天你 post 在 Facebook 那个是什么来的？我想知道更多。他就跟我说然后我就知道那个刚巧他的女儿有这个皮肤敏感，所以我讲不错然后我就因为我的女儿本身她也是有鼻敏感所以我就想办法就是去介绍这个东西了。对OK， 然后过后你就那时候就因为这样子，然后你就开始服用了。对 OK， 服用了帮到你们，就是说你和你的女儿啦，还有爸爸啦，改善了什么东西？ OK， 其实呢第一个就是我本身的话就是我的体质，我的免疫系统是比较差的比较弱的，因为每一当我生病或者是咳嗽，尤其是咳嗽我就需要最长的时间是1个月，1个月才会好，跟我以前一样1个月的时候才会好，就是很辛苦的，就是一直吃药，吃完了药也是还是一样不会断所以我就那个时期就是不好了，就是不好受，很痛苦一下了就是第一个。然后第二个呢，就是我刚才有提到的，就是我的女儿她有那个鼻敏感因为她早上的时候她有 sinus， 一直会打喷嚏，就是说一醒来的时候她就可以听到很多次的，所以那个我也是蛮担心的。多人有这个问题嘞
对，嗯不懂为什么啦，一方面可能他也是喜欢去戳那个鼻子，哦，这样，给一个因为嗯，他一直打喷嚏嘛，所以他就对，一直不舒弄哦，服，不舒服，可能是因为可能早晨的时候他一起身，跟那种空气啊还是什么，他就对，对他有敏感哦。嗯嗯嗯然后的话，最严重就是那一次，嗯，他需要进医院，就是留哇，医因嗯为他平时他有时候我不懂他是吃那个药过敏还是什么，他就嗯，是呼吸困难，我就带他去看医生，去医院 emergency，然后哇，那个 emergency 那个他就说我建议你就给他留医2到3天，然后他嗯嗯就本身是没有 asthma，也是嗯，没有那种气喘的，还是没有的，就是那本一次身是没有呀，那一次就是他需要 nebulizer，就是嗯，他那个吸那个空氧气呀，对，就是通过那时候我就吓到了，因为我觉得为什么这么严重？他对，后还来都没有觉得没有这样严重，怎么突然间变对对对，这样严重？他是是是是那种asthma 的，所以就就是经过这一出就是怕了咯，是是是，对对，然后刚好另外一个就是理由就是我本身那时候我是牙龈有发炎，牙呀，龈有发炎，OK，就是它痛到很难入眠，就是很难嗯，睡觉。我对，转去左右都是不能够，然嗯，后它还会有一点脓，哎呦，脓，很严重哦，不懂为什么，嗯，所以我就觉得哎呦惨了，为什么我的牙龈会这样？应该是我们都懂，如果有脓的话就是发炎嘛，发炎，然后我就接触到刚好那个时候就是刚好那个正确的时候 right time 嘛，就是 right 嗯 time，所以我就嗯吃这个两包，一次两嗯包，嗯然后过了2天消嗯肿消炎，我就是你才放吃了消息2天2包，还是一天我两包吃一天两包，一天？OK，就是两包4包咯，这样子，啊所以过后我就维持有吃许多的。所以那时候就很快就消掉了，对，因为吓到嘛，因为不懂为什么那个牙齿会发有脓突然间，那个牙龈突然间可能是热气，但是热气没有流这样严重吧？可能热过头，有时候可能热过头，可能是因为身体里面也是会发炎嘛，是因为那个又看不是到，那个我是看不到啦，当然对对，因所以为我们都看不到呀，有一次我也是肿到这个脸会比较圆一点，就哇，是肿像你是这里很多次牙龈肿，没有啦，只是一两有几次次啦，刚一两次它是就是蛮久时间才发作一次。那时候我不懂什么是许多多来的，我也是对对没有接触到，before 过 that 就是不懂，然后就是不懂到了就知道先当来了。对对对，所以就 OK，这样好彩啦。我们对对对，这个是嗯你的牙龈好掉嘛？然后那时候你的女儿呢，如果是她那时候进到医院了，然后什么问题过后，怎样让她这个问题改善了？过后呢，就是他就在医院过后，他就 OK 了，他的情况就慢慢的好，因为他也是有效，但是他吃西药他会过敏，他不能够吃太多，也就是他导致他会腹泻，可能太强了吧。泻肚子，然后我就减少给他吃咯。然后那个时候就好彩他就没有再发作了，没有这个事情了。然后偶尔都是还会就是感冒还是一样的 ，morning 也是一样会有 sinus 一直打喷嚏。是然后过后我就决定给他 try 这个许多一天一包，一天一包。然后他就慢慢改善，可以看到他打喷嚏的时候那个次数就没有这么多，有这么繁密然后他也是不会一直流鼻涕。但是他就是打喷嚏，然后他感冒了，可能不维持到1-2天，很 OK 的。就是平时的时候，可能一下子一起床你就会听到就可能连续10多次然后现在可能可能减少了一半是有减少一半所以这个其实你看，就是看到他的改变越来越好对对不然他也很辛苦，如果一直流鼻涕也很讨厌。对，因为他小孩子都会流鼻涕的吧？然后就是他慢慢的改善咯，慢慢的改善。因为我有给他吃嘛，维持对一天一包，
不然就是如果没有这么严重，就隔天一包这样。是薛润也是讲哦，他本来也是有那个皮脂敏感的，然后吃了许多都好了，现在。对也很多人有这样子的问题。然后刚才你也是讲嘛，你如果是说以前的话，可能就很容易就有这个生病嘛。对。那现在呢？现在好彩跟不是药啦，就是比较咳嗽，可能觉得不舒服了，OK，喉咙有点不舒服，我就赶快去吃一包。那种心里就是快快的去吃一个安心一点。对过后就 OK 了，没有在就还没有。大做之前目前还没有他说呀，对，就是我有时候觉得因为我是本身教书嘛，讲话很多次是，所以我的喉咙有时候会对卡着，这样会走音啊。我的学生有时候会笑我会走音，对，但是我现在呢就比较少这个问题啦。喉咙，尤其是喉咙啦，因为我们也是一直讲话，然后我们对，伤害那个声带的，对。然后我也是减少我自己发觉了会比较少累少累，因为之前都会很像坐着都会要困这样，因为太过累嘛。因为我都有讲我的那个就是免疫系统会比较弱，会容易累了，所以现在我是觉得 OK 啊。自从你看，他10点半还不要去睡觉，你看，太活力了。他也很期待，因为其实我们那天礼拜天还是几时了我们拜一就讲到，然后呢就排到今天晚上。对，Before sleep 我们还要给你们这样好的这个见证。我也是要感谢你这么忙的一天抽空给我做这个访问。难得你有时间，难得我有时间，然后我们大家就把这个消息分享给人，就是其实也是更多人也是还有一个见证，你讲你爸爸的话，他是什么？OK， 其实他头发会因为年纪增长嘛，然后随着年纪头发也是会比较少落。然后我就偶然的一天就是帮他染头发的时候，我就觉得头发好像有长一点哦，就是原本是很像比较光一点点的，现在比较有短短的长出来。就是说不知不觉这个东西就出现了。因为我也是有看到 testimonial 嘛，其他的人 testimonial 我也是有看到他们的头发也是有帮助他们生长头发所以就觉得真的真的是我看到见证对 OK， 这样子的话你看你整家你啦你的女儿啦，然后呢还有你的这个爸爸啦都有这个见证嘛。这样子你有什么勉励的话就是说要好像因为有些人可能还在观望着，然后也不知道可能做什么东西，这样子你有什么勉励的话要告诉他们的？勉励的话 OK， 其实我有一个啦，就是说不要放弃自己的梦想。OK， 很重要，这个不要放弃自己的梦想，然后坚持你要做的东西。然后就是说，如果你要做，你一定行，就是要对自己有信心，就是不要说对。这样如果是说关系到许多多的话呢，如果是说那个人可能还在考虑许多多的话，如果还在考虑许多多其实最好的就是看别人的见证哦。我本身我也是自己有自己的见证嘛，因为我真的是 try 过，我才敢讲出来了。是，不然我们也不敢乱开 live 对，那个鸡蛋来。对，因为自己体验了嘛，然后他觉得他是可以帮助别人的，所以我们就 OK， 就是 give it a try。因为我们吃太多其他的药也是sometimes 也是没有什么作用啦。对，不同的人是，因为我们也知道，如果吃太多药的话，对我们身体也是造成一个负担。因为我也是比较小心的啦，我会比较小心的。如果是给孩子吃药的这种
我会比较小心。我也是会做 research 我也做 research，因为我之前也是有看到一些关于许多多的见证，还有读它的一些成分就是它的成分有特别的独特的成分，就是那个 IPPA1，因为它能够就是帮助我们就是平衡我们的免疫力。如果我们的身体免疫力太多，我们也是可能自己打自己里面这个坏 blood cell 对然后也是可以保持身体健康。所以这个我都有去了解咯 before 我自己 try。是。然后也是有很多见证就是临床见证这些临床验证，就是很像皮肤过敏，我也是有介绍给我的同事，因为他的皮肤过敏。他的是那种皮癣，牛皮癣，所以我也是有介绍给他，他也是帮助到他的那个皮肤问题。哇，是咯，那个很痒的话很辛苦那个。因为我听说他是痒到很难睡觉，所以我就介绍给他咯。是咯。所以我们今天晚上我们就是要公告全天下，告诉你们，就是说这个许多就可以帮到这些问题。所以如果是说你们在考虑还是想其实真的是不要让自己再辛苦下去，因为有时候真的是很痒。这样子的话就可以问 Rosemary 或者问我都可以的哈。OK， 当然我们在这一个月我们就是9月刚刚开考嘛，当然我们也是要我们先恭喜我们 Rosemary 因为她在这个月应该即将会完成她的 New Ambassador 希望可以的OK 因为很接近那个目标了，所以一定可以完成她的 New Ambassador OK。所以我们的 live 如果有帮助到你或者身边的家人亲戚朋友的话，你就可以点击 like 和 share 给全世界的人 OK。所以我们今晚的 live 就到这边，所以我们拜拜 Good night， Good night， 再见，拜拜，再见，拜拜。